本章主要分享的是投资银行的业务。其实投资银行的业务非常简单啊，基本上都跟股票相关，甚至我们来讲说，基本上来讲就跟有钱人相关，重点是有钱的公司相关啊。所以基本上来讲，那跟有钱的公司相关，最主要的话来讲就是所谓的股票跟债票的发行。而且我们今天讲的是公开与合法的方式啊，股票就是股份变成一张一张的股票，那债券啊，其实就是债票的发行啊。那这个部分呢，我们讲是公开跟合法。那有没有不公开但算是合法的？那就是所谓的私下募集啊。那私下募集的，它算它业务。然后如果你公司做得很好，你可能就会做一些所谓的合并啦、收购啦，反正就是公司对公司，或者公司对某一家公司里面的资产。然后如果你公司做不好，那可能会有一些公司重整。啊，那再来的话，我们今天来讲啊，如果说公司会有所谓大吃小的情形，或者小吃大的情形的话，就是所谓的融资收购。不管你是员工去收购一家公司，或经营管理层去收购公司，或其他公司要去收购你这家公司，不管你今天做的是所谓绝对股权或者是相对股权哦，融资收购就是可以利用的投资银行的业务。然后再来哈，它基本上有帮有钱人服务哦，所以当然就所谓的投资管理。好，那既然股票发行了之后啊，股票本身要有价值啊的重点在第一个部分，你要能够发行，也就合法在外面这样子啊，让人家看得到摸得着。然后最重要的部分的话，是可以让公众去做买卖。所以基本上来讲，经纪跟自营业务的话就是买卖啊。那我们来讲说，那买卖那有没有一些比较公开的部分呢？是不能够买卖的。有，如果你上创柜板啊，或者我们今天讲上创柜板之后，你到了新柜啊，那像基本上来讲啊，第一个是可以是取得股票代号啊，创柜是取得股票代号，那新柜的部分的话是第一次啊，我们就是可以兑换募资。那请各位注意啊，它这个时候还不能做买卖啊，等到上柜你就可以做买卖。那当然它的买卖的功能当然没有上市公司那么灵活哈。但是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以后你也可以发行公司债啊。那如果说你能发行公司债啊，我个人觉得这是一个对创业者一个很大的自由啊。有些东西的时候，因为大家都在想找新的投资，找新的投资人啊，然后你的资本市场的概念又没有投资人强的时候，那你就完蛋了。那你何不如哦，就是找那个国票啊，找票据发行公司帮你做所谓的债务的发行，那帮你设计一套，不管是逐年还息，或者我们今天讲的就是到期啊一并还息的返本方式啊，然后试着去把事业做得起来。那代表什么意思呢？代表假设毕业的你今天你有公司，而且甚至你也可以发行债票的情况之下啊，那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说你就可以突然的多出来1000万，多出2000万，甚至如果你是上市公司，你就多出个10亿。各位懂这意思吧？你想想看，如果你没有钱，什么事都没办法做。可是你如果可以发行公司债啊，那如果说你发行公司债这个东西的时候，当然台湾是金融管制比较成熟，所以它可能会有一些倍数的限制。如果说你在对岸的话，它没有倍数的限制的话，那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你就可以看到那种非常离谱的。曾经在对岸，我曾经看到我这样的例子啊，它今天是一个很小的公司，然后它竟然增发股票10倍的股票，然后把另外一家更大公司买进来。你觉得这东西合理吗？啊，但是问题是有人买单就合理啊。那有没有可能说一个人他发行他10倍公司价值或100倍公司价值的公司债，然后去买其他家公司回来经营啊？那这个东西啊，让我有时候我们看到对岸的例子的时候，让我们觉得说，哎，对岸的资本市场不知道是没有管制啊，还是太灵活的关系啊。然后所以才导致这种令人惊讶的现象。可是问题是啊，因为这一阵子我在看很多啊，中国大陆一些所谓的一些富商消失的故事啊，这是怎么讲呢？也就是说他们有一个是什么中国大陆的富商排行榜啊，不胡论排行榜。然后他们中国大陆流行一句话，什么话呢？他说不上胡论还好，一上胡论的话，那十之八九这个人就会消失，就给不是给枪毙就给抓去关啊。他
他们说这种是对岸的仇富情节哈、啊。那其实这东西是不是啊？因为基本上来讲，你今天他对岸在对这种逃漏税的部分的时候的要求是，而且他们的刑度是非常高的啊，很有可能说今天把你扣留住，扣留到你把钱拿出来之后才放你走啊。那在这种情况之下，请问你啊，你是不是要必须要更小心一点？那当然，基本上台湾是比较不会有这种事情发生。感谢各位收听，更多有趣的分享，请各位参考《创业前途》这本书，谢谢。